迷你世界，你更新了个什么玩意啊？我怎么越玩越难受了呢？众所纷纷周知，迷你世界最近更新的最新版本，不仅更新了大家期待很久的光影版本，而且带来了新的物种恐龙、腕龙、翼龙、霸王龙等等，新的武器物资 AKM4 等等，而且还多了个官方外挂自瞄加自动开枪。而且在这个版本更新之后，游戏变得顺畅多了。你们看我点击主页界面，非常的流畅。就要是换做以前，不卡那个2-3秒，那是绝对不可能的。还有就是官方，你可算出活动让大家白嫖皮肤了。我记得上一次白嫖还是在上一次，上面这些更新值得表扬。但是接下来我想说，迷你官方，你更新了个啥呀？我玩的是真的难受啊。首先就是大家很期待的光影效果，说句实话，这玩意一点屁用没有。而且这开了和没开又有什么区别呢？这里给大家做个对比，你们看，这除了有大雾和水的变化，其他的你跟我闹呢，这有半毛钱区别吗？而且对于有些小伙伴的手机来说，那试试全开的话，走路都得一卡一卡的吧。再一个，我明明全部关不了，为什么这个树还是有影子？这画面看得我是真不爽啊！你再看之前的版本画面，同样是高级创造，也是设置全关，为啥这个这么干净清爽呢？第二个，我相信你们肯定也非常想吐槽，没错，它就是新版本的音效。我只能用2个字形容，那就是太难听了。首先我们来听听主页界面的各种声音，这是点击的声音，还说得过去。然后你们听听家园果实的声音，这是什么鬼东西啊？这个时候肯定有粉粉要说了，哎呀，难道你玩迷你就是为了玩家园果实 ？OK， 那我们直接进入游戏。这倒计时的声音怎么听都像是那种盗版小游戏。然后就是放置方块和击碎方块的声音，你们听，虽然官方也蛮用心的，用了好几种不同的音效去分类不同的方块，但是咱就是说，还不如之前统一的音效呢。而且这玩意在建房子的时候，我第一件事就是把音效关闭。不过这个时候又有生存玩家又说了，哎呀，反正我又不建房子，根本就不用想。行，那下面这2个，你要是能忍住不把音效关闭，我直接叫你爸爸。首先就是吃东西的音效，真的又无语又好笑。你吃就吃吧，吃完了还打嗝，这个场景让我想起了他。如果你还说这依然可以接受，行，那这最后一个跳跃音效，我真的是裂开了呀。What the fuck？ 小伙伴们，你们觉得迷你更新之后还有什么地方让你受不了呢？